学长跟刚去大陆回来的话，他听起来会比较熟悉一些哦。好，那很高兴今天有这个机会来这边跟大家做分享哦。好，那我想这个计划当然就刚陈婉婷讲说，我们这个计划呢，除了说有这个光碟让大家运用以外，今天像这种课程就配合来教大家怎么去使用这个光碟。那另外的话，还有一块的那个辅导机制，就是属于让财会辅导。那财会辅导是最主要说我们企业很多这种企业的话，我们都很清楚嘛，很多企业它都是从技术出身或是业务出身，对技术啦或是说业务面的话都非常强。但是呢，要怎么去建构财务面？说真的，有时候不是我们这小老板能够一个人能够懂那么多。我觉得说，现在政府的话也帮大家设想很多啦。你今天如果说有这机会的话，可以填一下申请表，也许的话就可以提供这资源请个顾问呢到你家里面去免费的帮你提供一些你要怎么去建置这些会计系统，要怎么去导入这些，怎么把账整理出来。像你说好，你现在已经有财务报表做出来了，那你要怎么去解读，怎么去看，这些也是需要人家去教你。这个好处是什么？都是政府的免费资源。那你像如果说有些公司会打着说好。今天呢，我们可以提供服务，但是呢，你要要付费或什么东西的，这个就不要太轻易相信了，因为政府资源像目前很多都是属于免费的，就算说需要费用，也是会负担的非常低的部分那一种。那我想这个好棒的机会让大家去分享。那如果有需要的话，因为我们的团队的话，全省都有，也不是只有台中这边。那我看也有来自嘉义地区的。那像我也有一个学生。他在嘉义那边也指定我要去辅导他。我说真的，跑趟嘉义也很累。我们去一趟，通常都是辅导2到3个小时嘛。2到3小时。那如果是有需要的话，我想我们全省都有一些顾问在配合啦。那我想今天主办单位请我跟大家分享应收账款跟大家处理的实务部分。好，那应收账款重不重要？重要。怎么说重要？还有钱。好啦，应该说应收账款做生意最主要是为了干嘛？做生意是要从几收等还是做生意如果说我们今天只是把东西卖出去，那钱收不回来呢？我讲这个东西比没有做生意还惨。你没做生意顶多没有收入嘛，但是你不会损失成本你今天做了生意，产生应收账款，钱没办法顺利收回来的情况之下，那很可能变成什么？你也行不来开水。那才是重伤才是重伤。那我想这个是我个人的简历的资料，给大家做参考。那应该说我在产业界前后都待了23年的时间也是从像工厂现场的储备干部啦，一直到后面跟人家去创业经营等等。那到产业外移以后呢，现在在担任这所谓专职的顾问跟讲师。那我想上面有很多的那个政府单位相关的计划。我都担任他们一些的辅导顾问的部分。那我想今天有缘大家认识，那希望说大家在未来企业经营上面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大家保持联络。那我也许可以提供一些自己的看法跟大家做分享。那简单的资料跟大家分享。好，那这边帮大家整理出来企业经营失败的原因。那总共就不同的国家归纳出来的状况有这些那你说我用红色标起来是什么？日本它也有所谓的赊账催收困难、不良债权过多。那美国呢也坏账因素和交易条件不利。那台湾这边中小企业，这个信保基金它也整理出来，受第三人偷猎的影响而造成公司结束倒闭的。我想这不是只有我们台湾有而已，包括你说美国、日本这种先进国家，他们企业倒闭的因素呢，也有跟我们这些应收账款产生关联性。那因为是这种因素呢，我们才需要说，要好好对我们应收账款做管理那为什么要管理？刚才跟大家分享过嘛，你现在做的生意最主要是为了要把钱收回来，那收不回来对公司的损失是很大。这边只是跟大家先做了解好，那现在课程大家会从这3个部分跟大家做参考。我们企业一跟呆账的关联性，第2个就是建立企业信用管理的机制，第3个呢，债权确保跟保全程序的部分。好，我想刚才讲过嘛，应收账款是我们所有现金的来源。你今天除了说跟股东拿钱出来以后，再来呢，
是什么？跟银行借，跟银行借，啊，再来剩下主要的租金来源就是什么？从你的营业收入上面来。那营业收入上面的话，就会跟应收账款产生关联性，哦，这产生关联性，哦，所以它数额呢会你的流动的速度快不快，就牵扯到说你今天周转金需求高不高，哦，那你说以应收账款是属于收入面的部分，那你就要先大家思考看看，今天公司要能够存活下来的话，先决条件要怎么样？信用好，还有呢，钱要多，客人要多，哎，还有呢，我想最基本的一个条件是什么？你要能够收支平衡啊。什么叫收支平衡？你在收了钱要来得及，能够来支付我们的成本跟费用。哦，像我们在担任中小企业处的这些财务顾问的辅导案件里面，哦，包括你说可能明后天就要去看一个债权债务协商的这个案子，我们看过很多的这些需要协助的案子来讲的话，他们公司有赚钱吗？你觉得他们有赚钱吗？是有赚钱的哦。那为什么他们需要来协商？啊？不一定呆账多啦，哦，因为虽然说真的，我们现在目前台湾还是中小企业为主，那中小企业为主会面临到的问题是什么？今天可能我们要跟大公司做生意，交易条件呢，人家说了算，人家说了算，所以说呢，人家说我东西交过来，我开3个月、4个月，甚至呢，某某大哥呢，听说还开6个月起跳，好，哪一间都不要讲了。哦，人家做生意呢，至少要6个月以上才收到钱啊。那甚至那个金融海啸刚发生的时候，听说还有到什么12个月。好吧，那6个月跟12个月对企业经营有什么差别性？啊？周转金。哦，应该讲说，你今天6个月或12个月收到票的话，哦，才能可能把钱收回来。那在这段期间呢？6个月或12个月这段期间呢，就是你自己企业要去筹措因应你平常的这些营运资金的部分。那你营业如果说做100万，好，那你如果说客户开6个月的票，那你要准备多少周转金？啊，多少？好，如果说你1个月做100万，你要6个月至少要按600的话，精准一点是要扣掉你的利润啊。好，要扣掉你的利润，就是说你的那个净利是10%的话，等于说是90%，所以你收100万的话，你是要90万。好，你如果说概率的算，这营业额就这也可以算了，因为说真的现在利润都不到，哦，大家都是唯利时代嘛，哦，所以你可以用营业额去算。你说好，你做100万要600万，万一你做1000万呢？啊，你要多少钱？要6000万。哦，那当然在这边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个惨痛的经验啦。哦，因为很多老师希望讲成功经验，那我可能都会分享一些失败的经验。我们当初，我不是讲说我们有创业过吗？我曾经跟人家创业过2次。那第1次结束的时候在什么时候？911。911发生什么事？啊？美国怎样？世贸大楼那恐怖攻击，对不对？好啊，那大家想想看呢？那911跟我们公司关什么事啊？我们在台湾呢，对啊，他在美国飞机撞上去，关我什么事？我们公司要结束掉。啊，是什么因素？啊，我们公司被炸。不是，你客户被炸。哦，没有。应该讲说我们那时候做的产业跟那个有关系。好，911发生了以后，什么产业最惨？啊？不是金融，航空业最惨。为什么？没有人敢坐飞机，对不对？好，那我们那时候所做的产业呢，又跟航空业有点相关。做什么？大家出国有用过那个拉板箱啊，那种皮箱啊。我们公司那时候生产的，就是那种皮料，交给箱包工厂去做箱包，卖到美国去。好啊，美国人不敢坐飞机以后，还会买这个皮箱啊，相对没有人会买，对不对？好啊，那没有人会买的话，就等于滞销。那滞销以后呢，
美国客户下很多单子给我们台湾的这供应商啊，这些生产的厂商啊，那生产厂商跟我们现在很多单家跟我们买皮料啊。好啊，那接收到说好，美国市场没有人要买以后呢，接下来动作会是什么？啊？他没有那么狠啊，没有那么快，不是没那么狠啊。他发一个通知给你说，好，我下单给各位公司了，麻烦你回报进度。好，回报进度会有什么说啊？好，我刚接到单，我在准备买料当中还没买料，或是我在备料当中还没投产的，或是我已经生产一半的，哦，或是我生产好准备要出货了，可能会有这些情况嘛。好，那他分别给你不同指示。你在备料当中呢，他通知你什么？订单取消，因为你还没有那个嘛，还没有准备生产，只是在筹备当中，取消的话，他需要赔你？不需要啊，都还没有投入成本嘛，取消，好，他不用负责任了。那第二个状况是什么？已经准备投料在生产这当中，好，这些东西他能不能取消？取消可能要涉及到所谓要赔偿你多少问题，所以他不是做取消，他做什么？对，延后出货。好，那你在国际贸易来讲，你说要延后出货，通常会怎么通知？原定8月31号要出的东西，因为什么因素啊，延到9月15，延到9月30号。但是那时候呢，有没有这样的条件？他直接通知你延后出货，时间呢代通知。代通知这里怎么办？代通知很可能半个月后叫你出嘞，很可能是半年后还出不了。请问一下，你要不要生产？你要不要生产？对，这东西你就他摸得起啦。好，那已经出货了，或在船上这些，那出货要付款这些东西，因为已经都没有 LC 了嘛，都是所谓 TT 付款方式嘛。好，已经出货了，或是已经准备要付款这些东西，他怎么通知你？怎么通知？延后放款，没有错。但是呢，他没有那么狠的啦，他就说，好，已经出货了，或是代付款这些东西的话，依照原定条件呢，延后半年付款，延后半年。延后半年严不严重？以我们那时候我们公司呢，单月一个月是7400万，等于是最高峰哦，一个月做7400万，好，咱取整数7000多啊，那时候我们的那个成本差不多在，等于说毛利差不多10出头趴而已啦。那我们抓90成来算的话，总共要一个月6300万。好啊，那6个月，请问一下，那我共要准备多少？我们那时候资本额才多少？2000万。2000万资本额哪有办法去撑这么久呢？当然那时候就结束掉。好，你说应收账款管理重不重要？我们非常认真的，从5个股东，像我当初的创业资金来讲，会去标会拿了10几万来投资，那当个小股东这样发展起来，结果呢，好不容易做到13年，刚好碰到我们台湾企业的寿命的大限，台湾平均寿命是13年，刚好第13年碰到这个事情，我们也是挖解掉，那我们赚不赚钱？非常赚啊。对但是说真的，那时候跟人讲本来说要结束掉，说真的自己很高兴，自己现在很高兴，为什么很高兴？什么？没有错，把钱混回来。说真的，那时候你说钱投入进去，薪水呢也为了让公司能够好运作，薪水也压低。那有赚钱分红呢，也不敢分，都分得像。过年嘛，分一些钱回去当奖金，这样好过一些，也没有说赚的钱几乎呢留在公司当周转。那时候想说，要结束也好那个账面上看起来好像那个报表上面的数据还可以分到不少钱，那时候心里面是很高兴对结果呢？差点铁一半啦。为什么会这样？要提醒大家是说，报表上面看到的是一个数据人家说纸上富贵嘛，报表上面看得很好看但是实际上呢，你这边还没落袋为安
哦，那说那些报表上面所呈现是什么？你永续经营的话，那些资产、这些设备都能够顺利转换成所谓的现金回来，你是有价值那些。好，那请问大家嘛，你今天让人家知道说你公司不做了，你那些存货1000万的存货，你觉得你可以卖剩下多少？啊？还是说我们现在公司在处理存货，你然后库存出清，你想人家多少出价？1000万来出多少钱？100。好啦，一般很一点，那会从100万卖过。对，那通常行情是3成啊。你1000万的东西，可能剩下300万，有可能回收300万。那700万呢，就这样不见了。那时候就是你让人家知道公司要结束哦，很不好意思，不是3成，1成。而且1成是什么？他要的挑去，不要不好的东西他也不要。所以那时候才会变成说什么？应收账款呢，人家知道你不完了，人家会准时给你付嘛。那时候有时候你就被迫啦，好，这边要付货款的，这边钱要赶快收回来，拜托了，你现金给我，让你扣5%扣5%的扣。好，那你原本账面上有多少应收账款？因为这样你就减损掉一些了。好，存货本来的东西，你说有这个账面价值，人家知道你不完，你要处理存货，人家又给你东砍西砍。但是负债呢，1000块你都没干点，因为你想要继续在做。对，我们并不是那种所谓人家赖账那种类型的，我们是要继续做。所以说，甚至那时候什么员工呢，之前。比那个劳基法规定的再优惠1-2个月之前掉，总共那时候之前会花了400-500万，只有股东呢没有资遣会，而且呢连那个分红这些东西，那时候协议说，股东可以分红，所以说不用资遣会，结果呢资遣会拿不到，差一点呢还要撇除杠杆，你说惨不惨？这都是外在因素影响。对啊，这个还不是人家打我们账人家只是讲说货款晚付，晚付我们自己本身在因为周转的问题衡量起来根本没有那能力去撑到什么时候不知道。你说有个明确目标，我们还可以去算说我这样需要多少资金，它够不够？因为它这种状况不比，你完全没办法去盘算你需要准备多少资金。好，那当然这个下来的话，股东就会有不同想法。本来第一次开会决议是什么？留下必要人员，然后非必要人员的话就先裁撤掉，然后等到后面有公司若经济上来，公司需要人，再优先把人找回来。那时候第一次开会决议是这样，但是到后面呢，干脆都不玩，就变成股东里面有资金的话，那种规划都没办法照原先的想法去落实。所以说你说应收账款跟公司的关联性怎么样？我是觉得说切身之痛。那我想讲义这边这些给大家看就好了啦。应收账款的范围，然后它的特性具有流动性，发生虚值啊，含变动因素，然后期限影响性。那我想这些东西在我刚刚讲的我的惨痛经验里面应该都验证了，你要为了要赶快把钱收回来你就要牺牲的什么？就是现金扣发。对，那你今天你不完了，人家看到你那个的话，很可能就会有一些呆账发生。这呆账可能是人家又跟你耍赖等等之类的，你没有时间去跟他好了，那就多少收一收，全部就一笔花掉。这些东西都会，这边我想用我们公司的之前公司惨痛经验跟大家做分享。那在整个应收账款余额会多少的决定因素，大致上什么？你赊账金额大小。跟你这收款期间的部分，那期间这东西就牵扯到公司的政策性问题嘛。依照那你收款政策是要几天？尤其如果说你是经营者的话，那有请员工，那这业务的话，你要叫他去报价，你要给他一个政策嘛。我们政策是业结几天？30天、60天还是90天？对，你要怎么知道说业务有照你的规定去做？你要怎么去看？钱收回来，收回来，照你按时去收无，你要去判断。这部分可能要从所谓财务报表上面的分析去看。
好，财务报表分析哪一个可以看到这个？好，今天演练没有演练到那边啦，应该后面我们这个软体后面有，就是财务分析。财务分析里面有一个所谓的应收账款周转天数。应收账款天数那东西就会，如果说你的资料是正确的，算起来会跟你实际上的那个应该是一致。假如说你的应收账款的政策是业结60天的话，你那算出来的天数应该接近60天左右。那我们曾经也去那个辅导一家企业，那个老板很自豪，说他那个公司管理的很好。那在验证几个数据里面，他说应收账款60天，好，那我们帮他算出来呢是105天。我说不对，你这个东西是不是有呆账发生？不然你怎么可能会？你的政策60天，但是你的应收账款的天数算，照财务分析出来是105天。他讲不可能啊，叫会计来，发生什么事？啊？那时候会计讲说，总经理，那我们因为现在在发展有2个品牌、3个品牌要准备要推出上市，所以进一大堆货进来。进一大堆货进来，然后发出去这些东西都还没有开始回收，所以它的存货啦等等应收账款这些东西的话，跟原先的政策就不一样，跟它政策就不一样。你被怕平板嘛，被怕空楼嘛，你要打通路之前，你可能会给人家比较优惠的条件，人家才愿意帮你上架。好，那你因为要打新的品牌，你要囤积一些货进来，所以你在应收账款跟存货的天数就跟它政策性完全都变了。因为他没有公司内部没有固定的做报表、做财务分析给他看，所以他不知道这个变化当中。他很自豪地讲说，他管理下面也都很落实。但是我们从财务分析报表上面来看的话，确实是有落差。这个落差。好，那既然你说我们应收账款有这么多风险，那为什么还有很多人在做直销？风险那么大，为什么有人在做？总是有一些诱因嘛。什么诱因？价格怎样？收销是说让客户欠款。只有让客户欠款。他只要现金的话会扣他。应该讲说啦，你说动不动就要人家拿现金来买的话，人家哪有那么多钱给你买？对，所以说一般来讲，赊销就是希望说鼓励让我们的客户呢，他能够多买一些，然后他负担比较轻，他出手会比较大方一些，大方是这些。那整体出来的话，其实有这个部分因为你去赊销比较容易，那顾客比较不会做这个价格高低啊。你后面提现出来伊就加省加钱的。你讲好使顾客呢有多买一些的那个倾向。那由于方便啊，还有通融，使得顾客呢趋于稳定。那顾客在购买高品质产品的时候，他的意愿会比较高。那顾客购买到原先没有办法负担的产品，那因为这些因素而产生说，为什么我们很多企业明知道应收账款会有那些风险在，但是不得不这样做。说真的，交易条件也是一种那个竞争力。可以啊。你花方面给我再补充给你也可以的。对，都这样说了，找都没有。你有花没有来再说啊？我们讲说有花过来，我都有那时没花过来，我当然我不想要花给谁。这些东西不给大家，是因为说让大家思考一下啦。因为我习惯是希望说大家互动参考。你说这些补充资料，你接着说，对你工作要用得到的话，那你我们后面有 email 你发过来，我就可以没有给大家啦。但是前提是你要没有给我，包括我没有你们资料的那个。记得要没有给我说要讲说是今天上台中技术学院上什么课程的。不要说之前像有学员就发过来，老师我要讲义资料。是啊，我到底是要花哪一班的讲义给他，我也不知道。那我又回复说，请问呢，你是哪一班的学生？你要什么资料？我没有消息。没有消息我就不会花了。为什么？我干嘛一直在追你干什么？因为我总是要知道你要的是哪一份资料吧。好，那会影响到我们应收账款的因素都是外在因素，
经济景气的变化，还有所谓我们内在的信用政策的变数的部分。好，这是我们的影响到我们收款的时间的部分。好，然后整个呆账对销售的影响的话，好，以净利率10%来算的话，如果说我们坏账损失掉的销售金额相当在坏账金额的10倍，应该说你怕小，有收无等来物件，这个是全无损失。你如果说今天你损失10万块的话，你要做多少生意才补得回来？如果说你净利是10%来讲，你为了赚这10万块回来，你要做多少生意？要做100万哦。那所以说你今天损失掉1块钱，你在应收上面要多努力10倍才能把这个1块补回来。啊，所以你是不是应该说要够掉？哦，所以说有时候有些公司会定所谓的那个什么，那个业务的绩效目标。你除了定营业额以外呢，可能这个账款回收率也要去考量到，要设限了。不要他业绩冲得很高，然后给他很高的奖金，结果钱呢都收不回来。哦，所以说你变成说，在定业务奖金的时候，在他的营业额要给他一个权重，应收账款的回收比例也要给他一个权重，这样他除了卖东西以外呢，还会兼顾的把钱收回来。哦，这是给大家做一个参考的部分。哦，那货源拖延的话，对利润影响会怎么样？哦，以这边来讲的话，以借款利率10%，当然现在目前没那么高啦。哦，那如果净利率是10%为例的话，那利润被货款拖延的利息成本的话，完全就是要只剩1年。你1年收无回来哦，你就别的利息让我讲一下。哦，那概念都是这样，用这个数据让大家去参考。哦，你的那个货款延迟对你的收款是不利的。哦，甚至你知道吗？你今天现金的交易条件的成本价格，跟你所谓30天、60天、90天，这报价要不要一样？啊？要不要一样？好，那你们报会怎么报？我们看过很多公司的报价，我想不透一个价格，也是现金价格。那也是呢，30天票的价格，也是6天的票的价格，也是9天票的价格。我就100块，哦，你咱货金歹势嘛100，你开3个月票嘛100。请问你要啦？我当然要开3个月票给你。事实上来讲，是不是现金应该你的会比较便宜？比如说好，今天假设说好，我们政策是90天，业绩60天来讲啊，我们定价是100块。那今天客户愿意业绩30天票给我们早30天收到款项的话，你是不是应该100块内稍微降多少？99、98给他。他今天付现金可能算95，他今天要开到90天的票，不好意思，我可能是要103、100几，应该是要不同的价格哦。哦，那当然很多人现在说本来就应该这样，但是呢，我们在辅导过程当中看到很多公司报出来的价格都一样。它软体只有价格。对啊，它有水有 A 咖跟 B 咖、C 咖，它都有区分。好了，它没有软体。它没有软体。那它很有现金。很有现金了。好了，应该是说它没有资金成本的概念了。好，这是属于类似资金成本的概念。你今天回收什么时候回收，那不同期间的资金会受影响。就像我们今天讲的，你今天这是货款拖延久的利息成本，就把你那个吃掉了。好，那这边给大家参考了。整个信用风险有什么？客户的资讯的这些状况啊，还有所谓的企业本身的一些状况等等。那你像说，我们企业的自身状况，你要能够清楚掌握。就像我们这边讲的嘛，要几个公司也都有。有时候我们看到很奇怪，这家公司明明就看怎么算呢都亏损，但是他偏偏不会倒。为什么不会倒？瞎说。啊？来了。很会做账。很会做账，很会做账，以后面呢？好了，应该讲说，你今天会不会倒，有时候是看你的现金的周转的状况。现金周转的状况。拿个活生生例子跟大家分享，百货公司可能在下个月开始以后呢，开始会有很多百货公司在做促销。
周年庆等等，公开加这种啦，怎么变现金呢？在筹措现金啦，筹措什么现金？年终奖金或者准备要过年的这些奖金，因为在过年的时候需要大笔的资金支出，而且是要现金。哦，那百货公司它去做一些促销活动，它先把现金收回来，收回来以后呢，它先把它需要用到现金的部分先处理掉，过关以后再来呢。啊，反正这些是可能明年企业份才需要付的款项。那他想先把资金缺口找到以后，补足以后，先过关再说。哦，用时间换取空间。哦，当然像我们大哥讲的说，很会做账，很会做账，那是属于很多公司呢，他会做一个账出来呢，让股东投资者去看说，哦，这家公司很有前景，或是很有赚钱，愿意再投资钱借给他或投资他。他虽然公司是亏损，但是呢，他能够一直拿到源源不断的资金的话，他还是能够存活下去。哦，像现在很多不是生技公司，很多生技公司在烧钱呢，一盖都是5亿、10亿、一下就付一个无亿啊。但是为什么他还是有很多人愿意投资呢？他也柳州会下子一下子就爆发，对啊，但是我柳州的时候，那钱好像在燃烧一样，一直消耗掉。对啊，但是还是很多人会愿意去投资啊。哦，这都是什么？你投资是要一个梦想，有人在投资梦想。哦，好，那客户风险有哪些？它的支付能力、破产能力跟所谓信誉，哦，还有市场风险、管理风险，还有信用风险跟政治风险等等这些。哦，那所以说整个信用销售会产生信用风险，然后因为有风险，我们要订定所谓的信用管理的部分。哦，那第二个部分要怎么去建立整个信用管理的机制的部分啊？好，那我们今天只要说同意客户呢，给他一个额度去做信用交易，那代表我们风险就开始了。你注意，你就表示有风险。你说这些信用制度到底要怎么去定呢？像我们信用额度。有些大公司它要求我们要拿房子不动产去设定抵押，他们的话对于我们的信用额度，他给我们一个额度以后，这额度怎么去管控？你今天超过额度，你没有收到钱，没有冲上票，你就不能再接单，甚至呢，连订单都守住，不能让你key印进去，也不能让你出货。他用电脑系统去管控这些。但是他这边所说的信用包含什么？你今天已经下单，已经下单，然后已经交货的，或是你有些包含到什么？你今天开票给我还没兑现的，我都算是额度里面。要等到兑现拿到钱，我才会把额度再释放出来。有些人呢是不会，有些人他管是什么？应收账款还没收的有多少？那手头上呢已经在投产的。已经接了订单，他就不管，他没有去算那些。所以每家公司的管控是不一样，不一样，那就看你要管到多细啊。那我会建议说，你今天要风险完全规避掉，可能是连我们收回来再偷收的应收票据，跟已经交货的应收账款，还有在生产中的订单，还有手头上目前要接的订单，整个要来核算在额度里面，这样你的风险才能控管。不然说真的。今天你如果只有管控说，还有多少账还没收了，已经收回来票就冲掉的话，那你在生产中的这些订单会出问题。那后面他大量下订单给你出问题，你做好了没办法出的话，你公司也是会损失。所以说这整个授信的概念到底包含到什么程度，每一家要特别注意那公司对自己的需求要考虑的是什么？适合自己信用政策，你的行销、利润、竞争力跟财务状况。你今天如果说财务状况不佳的话，你能够让人家赊销嘛？可能就会变成说什么？我就是收现金，然后呢有多少钱做多少事。不要说为了谈变这这生意，这个都是大张，要想办法接下来。问题是你没资金不够的话，你就容易出问题了。很多公司就是因为它业务冲得太快，那后面的那个后勤部队在资金的管理方面没管理好，出问题。所以说你要衡量的是这些状况都要考虑进来。光被讲以纯后，
有时候你说好利润不多，那你又被人家欠账以后，完蛋了，利息成本再算进去，顺上亏损。好，那这些提供给大家说对新的跟小客户的一些处理原则哦。好，那某些客户代表他信用风险，就是这些嘛，新客户、小客户，哦，边际风险客户。那问题是什么？信用未建立啊，哦，那信用查询的资料有限啊，哦，还有客户如果生意做成功会带来很高的利润，哦，那失败呢风险也很高。那这边相对的一些因应对策，对不对？要求公司财务报表跟个人财务报表后，取得个人所得税申报书，哦，等等这些去评估了。你要不要给他？因为他这些毕竟来讲，在小公司、新公司在外面的所能够获取的资讯有限。那你如果能够去获得这些资讯的话，你就可以进一步去判断说，到底要不要跟他往来，或给他多少额度啊？好，那企业中在进行这个所谓征信调查的重要性，哦，减少啦或避免这个所谓交易的风险，然后解决双方对峙的关系，增进我们的交易。那征信的重点，大家知道有这些东西。好，那说真的啦。征信要不要花钱？征信是要花钱的。对你今天请征信公司的话是要钱。哦啊，不过说真的啦，我银行经理银行今天走了哦，有时候银行的那个你可以好好去运用。要怎么用银行去做征信？啊？应收账款怎样？对哦，现在银行有一种业务叫应收账款买卖。哦，那应收账款买卖不是说你拿去要卖给他，他就说，是要怎么样？你要先讲说啊，这个好，台积电这家公司我有跟他做生意，那我要把台积电的账款卖给你。银行他要先就台积电这家公司先做征信调查，调查过安全，好，台积电这家公司的应收账款我买了，那代表什么？台积电没有风险。那万一如果说你说好，我要把那个。好，把鸿海的东西要卖给银行，银行评估完一下，邱先生不好意思，因为什么因是什么，讲一堆理由，说我们暂时没办法做，那代表什么？哦，鸿海这家他们银行看起来是有疑虑的，那这样你要不要花钱？啊？哦，这样知道怎么操作银行去做信用调查啊？这里面开几年啦？你还会请中华征信所去调查哦，他可以从业界从各方面的那个资料库调出来，那就要费用，他会出一个很完整的报告给你，但是他需要钱，但是因为在银行还有这个应收账款买卖这个业务的话，你可以试着透过这种模式去从银行那边去打听，银行敢做的一定是信用是某个程度以上的。银行不是傻瓜，你拿给他他就收，他也是看出安全的，他才会收下来。这是偷偷讲袂使让银行知影，袂向天头开安尼。对，知道不要说我讲的哈。好，那我们征信调查方法提供给大家直接的调查跟间接调查这些的方式哦。甚至上大家有没有去跟银行照汇丰票据，拿到一家新客户的票啊？可以打到银行去问一下，那你问要问什么？问些什么重点？今天我是你的新往来的客户，我开张票给你的话，你要知道我好或坏，你可以去打电话问银行。要怎么问？我开给你的票是比如说是华南银行，台东分行，那你就打电话到华南台东分行去。那你要跟他谈的是，是什么账号名称、账号几号？你问的重点要问什么？一般来的行话是票据照会。对，那你问的话，你如果说有些人的话，想要问到更深层资料，会假装是同业。我是中银台中分行中银台北分行啦，咧照会。因咧讲的。他们在讲的部分一样，通常重点是这个账号多久开的，比如说你开的这个账号开的越久，代表它的风险系数越低啊，开户开都愈安全啊。你若讲那去查来，这8月7开户的，你想的，你会不会担心？会哦。那再来要问的是什么？进出往来的金额是多少？那银行他不会跟你讲说
几万块，它通常跟几位数，哦，几位数的，哦，5位代表什么？哦，6位、7位，哦，那它7位数，你从1到9，差很多哎，那它也不会跟你讲说是7还是8还是6还是3，它通常会用所谓7中代表是什么？7位数4、5、6这个阶段，7中啊，哦，它1就是1、2、3嘛，刀是7、8、9，啊7就是在7位数嘛，啊它是前面的第一个是1、2、3就是低嘛，中就是4、5、6嘛，7、8、9就是刀嘛，哦，大家会用这种方式去问，所以说银行的。你拿到新公司的那个票据，你也可以到银行去查询看看，哦，去知道说，它多久成立，这风险高不高？哦。这个他讲的这个其实是1个月的进出金额，都是1个月。对啊。好，这个给大家做参考。好，那另外这边也提供一些资料收集的方法，哦，外部有这些，内部有这些，好，那事实上来讲，你说。今天我们公司要去调查的话，好，销售员调查也这样，利用内部资料调查。那你说有一个公司，如果说你是生产单位，有一个部门人员很好运用，哪一个部门？而且你应该是要好好运用它。哪个部门？什么人员？而且它的数据应该很值得参考。很多人不见得会运用，啊，哪个单位哪个人员，业务不见得是最佳人选嘛。业务有时候会在哪边？他只能到办公室而已。那只有谁能够到现场？司机，如果是送货的司机，他货一定会送到仓库里面去，对不对？那你到仓库去，你会做什么事？啊，会去看说。他除了跟我们买以外呢，还有跟谁买？他数量多不多？如果假设呢，这司机警觉性高一点，奇怪，之前送货过来，几乎整个仓库叠得满满的，啊，怎么今天怎么都很干净？知道意思吧？这发生什么事情？这公司应该是有状况。好，之前来呢，哦，他跟7、8家公司买，啊，怎么现在送货来，里面全部是我们家的公司？我们家东西的货，那代表什么情况？你不会点盗跑了，可能是人家外面有听到什么风声，人家不敢卖他，啊，我们公司还傻傻的供应货给他。哦，你像那时候我在企业，就曾经就一家企业嘛，他不开票给我们，好，第一次跟讲说啊，我有什么因素，所以说票先不要搭，哦，那我换票给你。好，那当然基于业务。他信任业务的话，他说 OK。好，那我们就开始在注意了。第一次又要换的时候，我们就建议说不要再说很刻意去争取订单。哦，因为那时候察觉起来，哦，他的货款一直增加上来。这东西从哪边来？内部资料。他下订单，我们出货数量越来越增加，代表什么？应该没有人敢交。那我们愿意跟他延票，所以他把订单全部都找向我们。那你说第一次发生这事情以后，应六上来以后，我们觉得不对，应该要踩刹车。好，开始踩刹车的时候，那时候最高到6000多万，然后踩刹车一直降到3000多万。好，那另外有一家很高兴接到订单，哦，好高兴。结果呢，第一张票都还没兑现，就倒多少？2、3千万。他说真的，那2、3千万哈，如果说我们不踩刹车，那等于还是我们的。我们公司有没有伤到？有伤到将近3000万。但是那是踩刹车，本来更早要踩，但是业务跟董事长不要，好朋友，他认为没问题。对，结果，我们踩半中间才稍微踩刹车，不是完全停掉，我们伤了3000多万。那另外新接手的呢，本来接的很高兴，后来呢，领欧亚。他那边也就2、3千万。那如果说没有的话，整个都是我们公司的。OK， 那这些给大家做参考。
好，那另外呢，也有人用所谓60样，那也有人有5C、6C、7C 都有。就像刚刚银行不在这，贷款它审查是用5P。一般在做征信调查，就是说从人格、能力、资本啊、现状、经历，还有同伴等等这些，跟银行在谈的5P 的概念是差不多啦。那比如说我们今天业务人员要去跟企业往来的时候，也要注意这些啊。其中这头对在上面两个做朋友，事实上好，大家也可以试试看一个观点你要看一下客户，他的财务有没有状况，什么时候去看最好？因为知影讲阮公司有问题，什么时阵来找我上清楚？花薪水还不见得是，你不见得知道他什么时候花薪水啊。最好的时候是什么？他今天开给我们的票，一定都会有习惯性是25号，或是30号，或是5号的票。最好的时间是什么？票期要兑现那一天，进他办公室做，去找他。你们来找我，那我一定是来者是客嘛，来泡茶聊天。而且当我坐袂调的时候，迄是安那？可能是我要加票钱也无够，我坐袂调啊。一定要赶紧要来散出一趟来调度来周转，就是可能会跑3点半，那这东西就那个。如果说你去的时候看到我，我好像也不紧张要拉去来拉去，讲到出欢喜，拢也无啥物压力代表啥，你放心啦，我应该无问题。因为我的物件，我下底的人让处理啊，免得我头边去处理。一般说资金的调度，还有说要额外调度东西，通常都是老板出面。老板都能够那么轻松跟你这边泡茶聊天的我看应该没什么问题如果一直要赶着你走的，或是什么在谈绘画过程当中，老师那个来找哪个老师电话进来的那你就知道可能有状况。这东西就是说一个时间点，你可以去你的客户那边顺便去观察一下他的状况是什么样。因为我们在谈所谓的单项处理事实上这些前面的蛛丝马迹要先掌握住了。不然其他你说单上发生走的是走法律程序的啦，对，头前下看唔对，咱打动先大海去先踩刹车，你的损失也不会那么重OK， 那建立信用档案，这边给大家参考，可能这些档案资料可能是要一点一滴慢慢累积起来。你说一下子要业务人员、业务单位填这么多资料，可能也有困难但是要让他知道说，我们要收集这些资料回来，公司要建档起来。作为评估的依据，这些东西慢慢的去建建的资料是公司跟负责人都要，公司负责人都要，那另外的话，我们要有所谓的信用评分机制像银行来讲，也对我们在授信也有评分机制这当然给大家参考，它考量是短期偿债能力等等这些，然后它经营管理产业特性展望重点是在这边。好，你如果是属于 A 级的客户是80以上的话，加1码，然后 B 级的话加2码、3码，1码是多少？利率是0.25，1码是0.25，0.25，怎么样？之后加1码的话就差0.25的利率了，所以说你比如说你的表现好或坏的话，跟你利率也有关系好，那我想这时间因素的话，大家回去再思考看怎么去设计你自己公司的那个资料。那这边保全程序大致上简单的讲法就是联保、物保跟在外条件那之前是一种抵押的概念那我们的债权追诉的话，这边请大家有些公司他会欺负你，就说你这个月什么资料没来，你就不准请款，这合理吗？这边要提醒大家，应收账款的追讨期是多久？2年你2年内，你只要减负，你有交货凭证等等东西，都可以要求公司来支付这凭证。没有所谓的什么你上个月叫你什么时候要来请款，你没来请款，这东西我不付了，这是违法。那相对的，今天我们公司有碰到人家没有来请款的部分，你能不能把它划掉？不行，要2年后才能划。他2年没来请款，已经请求且已经上申请才能把它取消掉不付，不然你还是要挂应付账款。然后是跑货票，然后他给我们加日期，然后什么
嗯。保护票的话，那不算是那个，那只是一个担保的用途啊。比方说找不到他，然后他有什么需要有的压日期啊，而且所有的金额是你开给人家，还是人家开给你？别人开给我们的。别人开给你，他人不在了，包括公司倒了，你拿张票有没有用啊？你有没有发生问题？有没有发生问题要求偿？没有，是在说这一张我去找谁啊？不是啊，如果说他时间到，你先查一下那家公司还在不在啊？你可以到票据上面去问那个账号，这个账号还有效吗？搞不好账号已经无效了啊。那当然也有一些比较善。还在的话，应该理论上保护期到，你票是要还人家，不是你要搭进去啊，是你有发生所谓的赔偿纠纷，你把它搭进去，自己赔上去搭进去啊。如果说你没有发生纠纷，你给他搭进去，好像也不太有道理。好。如果说你们去，日期就填上去啊，因为你填上去超过1年的话就无效了。1年以上就无效啊。你若超过1年迄种票就无效啦。自然作废。对啊，就自然作废啦。好，那这些给大家参考。那另外要确保整个债权的那个部分，提供大家这几点哦。所谓要催告，然后收回货品啊，口货清偿。所以像这个东西，有时候你今天在出货单上面出货给人家，你也可以标注。如果说没有那个的话，就货款的话归我们，我们就可以依据这个都把货品搬回来。如果说你的出货单没有这个备注的部分，你货送出去，你不能随便搬回来，变成人家告你。这出货单上面也是可以去备注这些的。好，那整个10种的招数给大家，过程给大家注意。然后信用的警讯，那这边有整理几个资讯给大家参考。那时间因素，我想这个下次有机会要跟大家做分享，或者说你们需要的话，寄资料过来，我再寄给大家。那这些是像经营者反常现象啊、黄灯、红灯这些东西。那总量管制法是希望说你的应收账款的话要做个整体的管制啊。利弊得失大概是这样。那另外我们要看应收账款，它是不是有超过，就用账龄分析啊。你如果说今天是60个月、60天的票，那超过6天有多少？那也要去列出来，然后去专案去管理啊。这些是整个应收账款系统应该要有监视系统部分，从订单啊等等，就刚刚我们所谈的，你要涵盖的成分到哪边？然后这些是专业人家收款的人员的一些秘籍，或者说事前的证据调查、鉴定客户请资料、收款全力以赴到评核收款的绩效等等。有时候你说今天公司看几边啊，办个收款比赛，看哪个业务你收款奖收的越多的话，发奖金给你。这些东西都是一个手法。就像你说很多保险公司的话，他今天签业绩的话，办个所谓业绩比赛一样，就鼓励大家去把订单催出来。那人家讲嘛，销售是徒弟嘛，收钱也是师傅啊，卖应该是知影的嘛。你经营师傅是要从钱要收的啦。这个事前预防重于事后预疗，治疗对，就是刚刚陆续跟他灌输一些观念嘛。那没有带上就是增加利润，因为说真的，前面也跟他提过，你如果利润10%，你今天损失了10万块，你要用100万来补回来。你如果说这10万块不损失掉，那都是你真正的利润。那信用管理的6大战略，提供这6项给大家参考。那我想时间因素只能跟大家分享到这边。那如果说大家对说今天的补充奖励资料你有用得到的话，欢迎大家透过 email 保持联络。但如果说你说之后这相关的一些经营管理问题，欢迎大家透过这部分的那个。那至于说你希望说我们顾问团队到你们公司去帮你们做一些财会一些服务的话，那我想你就可以跟婉婷啊，跟自我这边联系或者可以申请单给他们。那我想这些东西我们都可以来提供大家这些服务。好，谢谢各位。那各位谢谢，那就是我们再一次用掌声来谢谢那个邱顾问带来这么好的题目。那
那在我们今天的课程，因为时间关系就到这边结束。那在离开之前，那还有几点要提醒各位，就是说光碟片请记得从光碟机里面拿出来。再第二个是说，如果说各位有意愿要申请我们免费的财会辅导的话，那我们的资料袋有一张蓝色申请单，各位可以现场填写。那最后一点就是说，我们有一张紫色的这个意见调查表。那如果说各位填写交给我们的话，那可以在我们出口的地方，那换一个小小的赠品这样子。好，那今天的时间到这边，那我们今天课程到这边结束。那谢谢各位，谢谢。嗯。